街角的霓虹为迷路的人点了每盏灯，从此怕黑的人能坦然的再去面对黄昏。风来了也飘落，和我半路相逢，就捧入怀中依偎着过冬。他们告诉我纷飞的鸟儿都搬到新屋，枯藤的梧桐安静的等候下一场春天。如果我们无法相守，为何还要停留？爱过的地方已经沦为他乡，我要回家，带我回家，一定还有人让我不必再流浪。每一条路都能回家，只要我的心今后能不再回家。相信你真的想多了，我这么做确实不是因为她是苏氏的太太。万玲的脾气是直接了点儿，那你也不能看投诉率就把她的栏目拿掉吧，这对她太不公平了。我知道这件事情让你很为难，但如果你不接手的话，我照样会找别人来做。齐航，我这接手了，万玲该有多难受你知道吗？相信你总是替万玲考虑，我也希望能替我们的栏目考虑，而且我觉得你也应该替你自己和长海的未来考虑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我跟长海怎么了？好了，小新，我开车呢，明天再说吧。我说的话希望你能好好想想。就这样挂了。为什么要把栏目让出去啊？这明显就是齐寒抢不过姐夫，他就故意针对你。他是为了工作考虑。鬼才信他为了工作呢，你那么傻呀？不信他能怎么着呢？那我没有生过孩子，主持宝妈助孕确实让他抓了小辫子，那还能怎么着呀？你难道打一架呀？打呗，怕啥呀？我打从第一眼见他我就特不爽，姐夫以前什么眼光啊？不过没了专栏，这也是件好事儿啊！我可以放轻松，踏踏实实生孩子。那何小新呢？哟，让他接他就接。这个栏目是全杂志社都知道，广告效应最好的。他是想钱想疯了吧？这跟小新有什么关系？这是齐寒让他接的。豆豆，你别因为齐寒的事儿破坏了咱们姐妹之间的感情啊！我是齐寒，我约了韩总监，请稍等。喂，韩总，齐寒到了。好的，韩总，请您去会议室等他。嗯，苏氏在吗？喂，韩苏。哎，韩总监，怎么了？赶紧到会议室来一下，有个惊喜。来。哎，小苏，来坐坐坐坐坐，别愣着，坐。怎么样？不用介绍了吧？老熟人了。
老同学。秦主编，既然你跟这小苏是老同学，那就太好了。咱们直接进入主题吧。好。我们好运杂志呢，预计六月底在海外发行。那根据公司的意愿呢，是希望电子杂志能够同步上线。那这款 APP 啊，我希望它不只有阅读的功能，还能集合游戏、购物、论坛于一体。合同我已经拟好了。我们从前期制作到后期维护，都在 TID 做。小苏儿，那个齐主编可是说了，他知道你是我们这公司最好的工程师，所以这 case 啊，你得接。你要是不接，他就走人了。这样啊，首先呢，谢谢齐主编对我的赏识啊。但是韩总监，你知道这个我手里现在还有一些其他的项目没有完成，所以这个项目我可能不太适合接。验车软件是吧？啊，对。他预付款没付呢，你着什么急啊？先放放啊，先放放。啊，不是这样，但是你看这个都坐上了，你放下去好像有点不太合规矩吧？苏轼，这是我上任以后的第一个项目，你不会不支持我的工作吧？齐主编，你哪里话？要不这样吧，我推荐高昌海来做，好不好？正好他现在空着。哎，那个韩总监，你可能还不知道吧？这个常海跟齐主编也是老同学，是吗？对，常海也是您同学啊。那要不您看这个常海做这个 case， 小苏儿，有句公道话我跟你说一下，常海这个工作的能力是不错，但跟你比起来，他差在哪儿呢？创新意识，跟你差远了。所以这 case 我希望你把它接下来，好吧？你是不是有什么困难？没事，你跟我说，我马上给你解决。啊，没有，真没有。我真的就是觉得这个，你说给人做一半再给人放下来，真的是不合适。说了嘛，那衣服还没付呢，你先停停，怎么了？啊？韩总监，我想苏轼一定有不能接这个项目的理由。既然他推荐常海，我改主意了，就由常海来做吧。希望我们合作愉快。啊，行，那您认可就行，合作愉快。苏轼，这款 APP 对于我来说真的非常重要。既然你决定由常海来做，我没有异议。但我希望，如果常海力有不逮的地方，你能鼎力相助，帮一下忙。该帮的我一定帮。怎么回事？打不着火了。不是刚来的时候你就打着火？是啊，我也纳闷呢，我也搞不明白。你给 4S 店打过电话没？啊，还没呢，我想自己先看看，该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吧？我觉得。我看一下。就打不着火了，没反应吧？哎。不应该，新买的车嘛，就是刚提的。哎呀，那怎么办？要不然你今儿就先把车扔这儿吧。扔这儿是行，但我晚上5点半还要去浦东机场接人呢。哟，那这点你估计你恐怕来不及了。苏轼，你待会有事儿吗？行吧，我送你吧。谢谢啊。陪齐涵接人，行了，你少说点风凉话吧。你以为我愿意来啊？不是赶上了吗？哎，那什么，那个，要是我老婆给你打电话，你就说我加班啊。这就是你要接的人啊？这是我儿子 Kevin。这么大了。Hello, Uncle. Nice to meet you. Hello. Nice to meet you too. What's your name?
叔叔，我叫 Kevin， 你可以跟我讲中国话。哎呀，你原来会讲中文啊！我家家都跟他说中文的。真好。哎呀，走走走走，上车上车。哎，慢点啊。这么大孩子。这个前女友不说，那我们也是老同学，是吧？那见一下不也很正常吗？那关于这个他到你们杂志社投资这个事儿，我是知道。为什么要进咱们杂志社啊？他目的在哪儿啊？我要参与杂志社的管理，主管杂志运营以及海外市场的开拓。如果有一天他假公济私对我下黑手，这社里面他和我之间必定消失。刚才敲了半天门，没人吱声，我以为你没在家，我就拿着房卡我就进来了。那个万玲和你说了吧，我今天晚上可能要多在这儿住一晚上。本来我是要住酒店的，可是我那个身份证出了点问题，我那身份证消磁了。没事，主编，之前呢您就当我矫情，大人不计小人过。我今天就做了一顿饭，想给您赔个不是。明天那房子。找到是最好的，如果实在找不到呢，我就请您住总统套。这么客气，什么总统套啊？要说哈，其实住家里边就挺好的。哎，你做这菜，闻起来挺香的，就不知道吃起来怎么样。哎，你这虾线挑了吗？叔叔，你怎么老看着我呀？赶紧装桌子！你不看着我，怎么知道我看你呢？主编挺牛啊，你平时看着挺娘炮的，你说这酒量还挺爷们儿嘛？谁娘炮？谁娘炮啊？我哪娘炮了？我不就是平时节俭那么一点吗？我作为杂志社的领导，我不节俭，我怎么能管理好这个杂志社呀？你说你平时看起来挺爷们儿的，没想到你做菜这手艺一流。那必须的，你说在这年头啊，亲爹亲妈不靠谱，这男人吧更像盲肠一样，说坏就坏，说割就割的玩意儿，你说怎么弄？我觉得吧，这幸福生活每一天，那还不得从我的胃开始啊，对不对？走一个，来来来，走，走你。既然说到这儿了啊，有一句话我一直想问你，没好意思问。哎，你过来，我听万玲说你是独身主义，你不喜欢男人，对不对？太巧了，我也不喜欢女人。我呢，原来也欣赏过女性，也喜欢过女性，但是我后来呢，我有过那么一段婚姻之后啊。但我这辈子我绝对不会再有第二次。我跟你说，单身特别好，无牵无挂，无忧无虑，没有爱就没有痛苦。太好了，说的太好了，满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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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在美国，在家里也经常玩木工玩具。嗯，我可以组装成卡车和擎天柱呢。那你太棒了。其实书桌我也能。
这都是男子汉该干的事情。哎呦，你真爷们儿。爷们儿是指爷爷的意思啊？爷们儿是爷们儿，爷爷是爷爷，这俩意思。爷们儿的意思就是你刚才说的那男子汉。叔叔，你看起来就很男子汉气概。哎，小小年纪你还挺上道的。上道又是什么意思？我跟你说啊，你说现在人都怎么了？你谈恋爱，你找个有钱，他说你傍大款；你找个没钱的，他说你不现实。哎，你不谈恋爱，男的他说你是娘炮，女的他说你是男人婆。对啊，你太了解我了。你说我为人不就洒脱一点吗？他们偏就叫我男人婆，这就是缘分。我有一想法。什么想法？你不嫁，我不娶。他们跟你叫男人婆，跟我叫娘炮。你说咱俩有没有可能，咱俩合作一把，把他们的嘴全堵上？合作？你过来，你过来，靠上来。哎，哎呀，咱俩在外边，咱就表现的你侬我侬。在家里边，咱们就各自为营，互相掩护，互不干涉。反正你这房子闲着也是闲着嘛。反正也有人陪我喝酒、啊。你还能给我当保镖呢？我看你卫生打扫的也不错呀、啊，兄弟。缘分呢，啊？凯文，那个你别说话行吗？一会儿叔叔回来再给你讲上道是什么意思，行不行？行。老婆，你在干嘛呢？那个我在公司加班呢。好吧。老公，我今天有点不舒服。你怎么了？不知道，反正就觉得头特别疼。不会是感冒了吧？那我现在就请假回去。我没事，你不着急哈、啊，还是以事业为重。哦，那行吧。那你多喝点水啊。好，拜拜，爱你。这个事儿不应该庆祝啊！为什么？你没看出来吗？齐寒这有点公报私仇的意思啊。他不让万宁干，那谁爱干谁干，反正你不能干。我为什么不干啊？依万宁的脾气，齐寒都提出来了，那是八抬大轿，万宁也不会回去了。那你这栏目我不接，总是会有别人接的嘛。到时候我把齐寒也得罪了。我告诉你，他先是我的顶头上司，我不能得罪。那我觉得也不对。看了那么多房子，我为什么不买呀？哎，你还问我呢？不是因为你嘛？学区房、地段、交通，那都是自我安慰。不就是因为没钱吗？哎，你知道吗？我只要接下这个栏目，我每个月工资就涨2000块钱，我还有广告提成，一个月2000，那一年就是20000。高长海20000，这么多钱啊？你以为呢？是万玲是大方，他家里边有钱，可是他跟这个广告收入多是有绝对的关系的。哦，那行啊，万玲要没意见，我支持你啊。来，干杯！我跟你说啊，你找到了一个富婆，偷着乐吧你。真的？哎，敬富婆。哎呀，还没睡呢吧？啊？坐下。别吧，我上楼吧。我有话跟你说。坐下。
谁又气着你了？老实交代，你去哪儿了？加班啊。屁事！没骗你吧？别忘了啊，你妈可是干了三十几年的工会主席。行，这撒谎啊，我眼睛能看穿。你看，我问你，是不是齐航回来了？你怎么知道的？你别管了，你今天晚上。 跟他见面了吧？没有。真的？没有，咱见什么面？都八百年都不来往了。我跟他见什么？哎呀妈，你不相信别人，你得相信你儿子是不是？没。行了，你心里有数就行了。我跟你说啊，我警告你啊，你离那个狐狸精远一点。你要是敢跟他来往，我告死你！我。妈，行了，不来往，不来往。哎妈，发誓。没吃饭。 也不知道怎么了，你上去看看他。行了，我警告你啊。我知道了。知道。早点睡，妈，早点睡。老公，怎么才回来啊？对不起啊，老婆，我回来这么晚，吃药了吗？吃了。没看见药啊？ 就是因为我进杂志社工作，成为了万玲的顶头上司，所以你开始担心了。你怕我利用工作之便给他穿小鞋，所以你今天特意跑来警告我。好，我明天就去辞职，撤出投资，然后立刻回美国。这样你满意了吗？这是我儿子 Kevin。叔叔，我叫 Kevin，你可以跟我讲中国话。真好，哎呦，长得真好玩。 谁好谁坏，谁对谁错，都过去了，不重要。我呢，只看重现在和将来。你呢，不管将来怎么样呢，你也肯定会有你自己的生活。所以我希望以后尽量避免咱们俩单独见面。你不就是要跟我说，不会再主动跟我有交集了，是不是？ 说一下啊！哎，别啊，这次就先别说，上次还咋呼过一次呢。是啊。
兄弟，那个一会儿帮我请个假啊，我可能去不了。啊？哦，我怎么把这事给忘了？那大老板什么时候到啊？哦，我知道了。老板，你一会儿直接去公司吧，咱们改天再去医院就行了。上任，别被他抓到什么小辫子啊！管他呢，我今天真有事儿，而且跟秦来请过假了。哎，你怀孕有9周了吧？嗯，有什么感觉？我还好，就是容易犯困。除了困呢，还有什么？腰疼，然后没什么力气。那个，体温什么的。有点偏高，每天好像低烧的感觉。不是你问，也不快，快点啦！哎，大姨妈来了没？测试了。哎呀，不知道呢，你小声点。我不是一直不准吗？早上测试验了一下，啊，有2道杠。周队长，你怀了？哎呦你！哎，小声点，小声点。怀孕啦！别，还不知道呢。今天苏氏忙就没去医院检查，我陪你去啊。啊，我先工作去了。我有话梅，我有话梅。事儿呢，基本上就是这么一个事儿。小青跟我说了啊，万玲不让把这个事儿传到你这儿来。看看你看看，万玲这多懂事儿啊，她不告诉你，那是怕你为难啊。哎，我们暂且不说啊，这个栏目呢是小新呢还是谁来接手啊？你关键不是齐寒，这不是针对万玲的吗？你小点声行吗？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激动了。你关键这不是齐寒在针对万玲吗？是，万玲这次忍了，那下次呢？下次能忍吗？下次呢？到时候肯定天雷勾动地火，世界大战一触即发，你知道吗？那也不能就这么忍了吧？这如果呀，要不想火星撞地球，还真有一办法。什么办法？俩人从杂志社消失一个。哎，兄弟，犯法的事儿咱不能做呀。我真想现在就弄死你。喂，您好，哪位？你是好运杂志社主编吗？我是好运的签约作者叶潇，我要投诉。啊，叶潇作者是吗？您好，我是杂志社的运营总监兼海外版主编齐寒。你有什么问题可以直接跟我反映，我一定会秉公处理。啊，是这样，我的上一任责编呢是何小新，他通知我说，因为他以后要负责宝妈助孕这个专栏，所以说他的部分作者呢是万玲负责。我这等了3天了，他没有以任何形式和我进行联系。我这一篇稿子投过去也没有任何回音，你们这是对作者的漠视，不尊重。如果以后你们以这种方式对待作者的话，谁还敢向你们杂志社投稿？啊，叶潇作者，真是不好意思啊，因为我们工作交接不力呢，给您的投稿造成了困扰。您放心，您提出的这个问题，我一定会仔细调查，给您一个满意的答复。同时呢，也希望您继续支持和关注我们的杂志社。行，你们尽快调查清楚吧，好吧。
脚上有点呛，对，再补一个钉子。对对，这还有点翘呢，这再来一个。爸，啊！哎呀，回来了。哎呦喂，你这好好楼梯，你弄这玩意儿干嘛呀？难看死了，跟咱们家装修风格一点都不搭调。说什么呢？你别管，万玲啊，以后啊，你上下楼千万小心啊，别滑倒了。这专门为你铺的，你看你爸累的。专门为我？干什么呀？你们这啊？万玲怀孕了，这么大的事儿你还瞒着我们，真是的。哎呀，万玲啊，我今天早晨啊收拾你们房间的时候啊，我就看见那验孕棒了，两道杠啊。哎呀，我和你爸高兴的呀。对了，把那个次卧呀给收拾出来了，当婴儿房啊。你爸说再给粉刷一下，通通风就行了。哎，还有啊，你们都听着啊，以后啊。等你生了孩子，你只管喂奶，其他事儿我全包了呀！听见了吗？你们俩作证啊！啊，绝对！肯定累了，赶紧上去吧。哎，走走看啊，可软了，走走，可软了，上去上去。哎，你也上，你也上去，走走。万玲怀孕了。什么？万玲怀孕了。万玲怀孕了。好事儿这是！哎呦，我的兄弟！我兄弟要当爸了，这是紧随我的步伐呀！这是，怪不得啊，苏轼今天跟我说呢，说这两个人啊，今天必须得消失一个，我当然他心里有数了啊。不是，我就是跟他提个醒，我可跟他说了，我说这事千万不能跟万玲说，他答应我了，真的。我就知道你藏不住事儿。啊！过两天我那私活结账了啊，咱们去请他们吃个饭，庆祝一下，好吧？庆祝可以，但你有没有想过啊？我能接宝妈助孕这个专栏呢，是因为万玲没有怀孕。现万玲怀孕了，她完全可以向社里提出来要回这个专栏，那我不就什么都没有了吗？新宝，你看啊。这栏目本来不就是万玲的吗？他现在要回去也是完璧归赵，物归原主啊，对吧？话是这么说没有错，但没有这个栏目，咱们家每个月少了几千块钱的收入。这几千块钱，咱们家很重要，你知道吗？我懂啊，但是你听我说，哎，齐涵当初不管是出于私心也好，出于公心也罢，他把万玲从这个节目里给拉下来了，那是因为万玲她没怀孕，她没当妈呀，对不对？她有口说不出。那现在不一样了，万玲是当妈了，怀孕了，啊！作为朋友，我们是不是应该更主动的把这个栏目交出去呢？你说对吗？行了，没事儿。我最近接那私活啊，老板都特喜欢，我后面的活肯定少不了。啊，钱你就别担心了，没事的啊。老公，啊，辛苦你了。没事儿，接什么活？老公，嗯，早上那验孕棒你放哪儿了？我也不知道我放哪儿了。你怎么不知道放哪儿了呢？你爸妈会来打扫房间，你不知道啊？我就不知道，我就随手一扔，我一高兴，我真忘了放哪儿了。哎呀，你看，现在他们这么大张旗鼓的，万一又炸呼怎么办啊？那这不会，怎么可能会炸呼呢？早上咱俩不都看见钟队长了吗？是吧？但是啊，好了好了，那你要真不放心的话，明天不行，咱到医院去做个检查不就完了吗？哎，行了，高兴点乐一个来。耶，好了，走。来看看吧，合作框架协议。同居合作框架协议。三大片儿。嗯。你是不是又利用工作时间干私活了？我绝对没有利用工作时间，这都午休完成的。第一条，甲方将自有住房按市价50%计月租12000租给乙方。对啊，我住一半，所以我给你减半了。要不然我看我还是搬走吧。主编，你看看我这房子的地段，你再看看我这房子的档次啊！要说你这房子是挺好的，你要说的贵呢，
也不是特别贵，但你要说它不贵呢？要不这样，您先往下看，好吧？我们这条在意。哎，好好好。第二条，同住期间乙方同意每周陪甲方喝酒不少于两次，每次不少于啤酒十瓶或白酒一斤或红酒一斤，小酌不限。我反对，你拿我当牛郎呢？我天天陪你喝酒，我怎么陪客户？我怎么工作呀？有意见啊？那就再看看第一条呗。不是，不，我再往下看看。第三条，同住期间房屋内部的卫生由乙方负责，我反对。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我的意思是说，你毕竟是个女的，我是个男的，咱们俩互相进对方的房间实在是不方便，自己的房间自己负责，公共区域我们共同承担，我吃点亏，我一三五七，你二四六，你看怎么样？行。第四条，同住期间，甲乙双方有义务主动帮助对方化解社会偏见、异性骚扰、家长逼婚等感情问题，这个好。在屋子里穿着、谈吐。要规范，不许在家嗑瓜子儿，没问题。我再加一条，咱们同住期间，不谈工作，不谈感情，咱们互不干涉。陈江，喂，喂，主编啊。今天家里突然有点事儿，我想请个假。嗯，对。哦，还有就是你那个房子。哦，对了，我抱歉的通知你，房子的问题我已经解决了，不用你管了。解决了，解决就好啊。是这样的，这个唐豆豆呢，突然觉得他一个人住那么大房子呢，他有点孤单，常常那个失眠、多梦，有时候还做噩梦。我呢是通过正常的手段取得了这个合法的这个居住权。行，那好，拜拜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我知道了。梅雪，今天的选题会为什么没有通知万玲参加？我打过电话给她。站起来说话。对不起，齐主编，是我的疏忽。我今天给他打过电话的，但是他说他跟钱主编请过假，所以我就以为您也知道。跟钱主编请过假了，那不来参加我召开的会议，是不是应该跟我请个假呢？你们都听好了，以后再出现这种情况，按旷工处理。对不起，秦主编，万玲开会前让我帮她跟你请假了，我忘了，不好意思。你先坐下。这是总部决定增开海外版以后召开的首次选题会，非常重要。我希望各位按照杂志社的定位，提出最具价值、特色和亮点的选题。需要广告部和摄制组配合的选题，也希望你们提出意见。开始。躺不躺？没事，还好，还行。半小时后去报告。哎，好嘞。王小楚，该你了。我看。哎呀，没事。疼不疼？没事。真没事啊？嗯。老公。我怎么觉得腰好像有点酸呢？腰酸。孕妇腰酸不都正常？家里有事儿呗，问那么多干嘛？别给我卖关子啊！他有什么事儿我不知道呀、啊。我告诉你，你别告诉别人。废话，他的事我怎么能说？
怀孕了，她怀孕了。哎呀，那就是意味着说，宝妈注意那个事儿，她可以继续做了。我看齐寒那个妖精还怎么使花招。小新，到我办公室来一下。来了。哎呀，他那个昨天早上用那个验孕棒，我也看了，那顶上明明出来那两道杠，这怎么突然来事儿了？这个验孕棒出现两道杠，并不一定意味着怀孕了。这些年啊，我遇到很多例像万玲这样的患者，自测怀孕了，到医院来检查却没有怀孕。其中有位杜小姐，她的怀孕症状特别明显，晨吐、腰酸、肚子变大，甚至还感觉到了胎动，脸上也出现了蝴蝶斑。我就想确定一下，我们家万玲她到底怀没怀孕？没有。谁的手？